当马学长为了证明自己的真心，他故意咬破嘴唇，主动亲吻了刘峰，心甘情愿被刘峰体内的病毒感染。第二天，他把刘峰留给了母亲照顾，他的母亲十分温柔体贴，对待刘峰就像对待自己的亲生女儿一样，令刘峰感到十分感激。可很快，刘峰的父母还是找到了这里。刘峰害怕现在逃走会给当马学长家带来麻烦，于是只好同意了跟父母回家。路上，他趁父母不注意的时候，故意把父亲撞倒，然后赶紧逃跑了。他一口气跑到学校，把刚才发生的事情告诉了当马学长。接着，田径队的同学又告诉他们说，见到流水今天一直和跳高组的男生们在一起，不免令他们有些担心，会不会有人再次成为流水的傀儡。于是便把所有人都召集到了一起。果然跳高组少了3个男生。当马学长怕引起轰动，只告诉老师说流水现在有很严重的传染病，需要尽快找到他。老师并不知道事情的严重性，竟安排田径部所有的人分头去找流水。